风险免霾接线，一个车身电脑总线对插，一个刹车插头对插，一个启动按钮对插，空调插头对插。插完了所有的插头之后，把原车钥匙的电池抠出来，然后呢，重注主机的学习按键，约3秒，红色灯会闪，红色灯开始闪烁，然后再摁原车的按钮，摁一下呢，主机的红色灯继续闪烁，然后将原车钥匙这个3D 线圈靠在那个启动按钮上。